大家好，我是香港自由航务区的 Keith， 今天同大家介绍是红磡铁路站上的都会轩。我们会看一个两房罕右向尖东方向的单位，实用470尺，我们可以一起看看个景观。我们现在看到远处的位置，就是业主将个房间打通了，令到那个厅的空间感会更加强，还有更加透光。厨房呢，它会采取半开放式的设计，令到整个空间感会比较大。主人房呢，它的尺寸都很标准的。咁咧，佢個景觀咧就係望翻理工大學嗰邊，咁啊方向咧就係西北。廁所咧對於一般私樓嘅比例咧都算大嘅。其實咧都會軒咧落翻地鐵站咧只需要3分鐘。咁今日介紹咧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有咩紅磡黃埔嘅查詢咧，歡迎打電話俾本人黃埔區嘅 Keith， 多謝。